国产隐身战略轰炸机一直是军迷们关注的焦点，何时才能亮相，更是让广大军迷苦等久矣。今天咱们便来聊聊这方面的事儿。各位老铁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，我是虎哥。近日，美国空军官方正式官宣了下一代隐身战略轰炸机 B-21 的动向。作为 B-21 隐身战略轰炸机的后继型号， B-21 正在量产，现在有6架飞机正在加紧制造中，预计今年 B-21 将迎来首飞。B-21 的消息引起了网友的讨论，那么既然美国隐形轰炸机已经向第2代过渡了，那么中国的国产隐形战略轰炸机进度如何了呢？从2016年起官方曝光至今已经有6个年头了，但是新型国产隐身轰炸机并未亮相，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国产隐身轰炸机将是未来空军战略轰炸机部队的主力飞机，这种飞机具有隐身突防的打击能力，是世界各大国都在研发战略级武器之一。这种飞机在战时可以挂载核弹或常规导弹，突破敌方防空网，对其进行纵深打击。这一点当前常规轰炸机是做不到的。当前美国已经升级到了第2代隐身轰炸机，中国于2010年代开始进行此类武器的研发，俄罗斯也紧随其后进行下一代隐形轰炸机的研发工作。去年举办的第13届珠海航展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，就有记者提及了关于国产隐形战略轰炸机的动向。歼20战斗机的总设计师杨伟院士回应称，我们的军迷不得了，大家想要的都能成真，军迷想到的事情到最后都能成为现实，最后看吧。同时，中航工业的领导还表示，中国空军将继续对现有的轰6系列轰炸机进行改进。这是中航工业官方首次对国产隐身轰炸机的动向进行回应。虎哥认为，根据杨院士的表态，可以看出当前国产隐形轰炸机正在有条不紊进行研发中。另一方面，轰6轰炸机就持续改进，将来会和国产隐形轰炸机形成一个高低搭配的格局。轰6系列轰炸机将被用作战术用途任务，而国产隐形轰炸机将被用作战略用途。但是也有网友分析，可能是因为技术问题导致了国产隐身轰炸机研制工作的停滞，不然早就试飞了。当前中国主要是在设计材料领域落后美国，网友从2个方面分析了国产隐轰研制过程中存在的问题。首先就是飞机设计的问题，要研发隐身轰炸机对于我们来说难度是比较大的。美国早在上世纪80、90年代已经开始了隐身轰炸机的研发，我们在这方面比他们滞后20至30年。而且我们现在不光是零基础研发战略轰炸机，此前甚至没有研发列装常规战略轰炸机的经验。现阶段在空军中服役的轰6轰炸机放到美国空军的标准里，连战略轰炸机都算不上。因此，无论是在常规战略轰炸机或隐身战略轰炸机上的探索研发工作，我们和美国相距甚远。在设计缺少积累，比如说隐形轰炸机的内置弹舱，对于整个飞机的结构强度和布局方式，都需要一步步的试验才能得出最终的结果，还不包括其他子项目，所以进度慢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技术，就是大型隐身轰炸机的隐身技术。虽然之前中国研发了歼20、FC-31等一系列隐身飞机，但是仍然无法应用于国产隐身轰炸机身上。因为国产隐轰的体积和翼展要比歼20和 FC-31大太多了，要使几十米翼展长度的大型轰炸机做到与体积更小巧的歼20战机雷达反射截面相差无几，这技术难度要远高于歼20战机的隐身技术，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验证过程。其次就是材料问题，像这种大型军用飞机，我军之前研发的只有运20战略运输机，但是相比运20战略运输机，隐身轰炸机的门槛就更高了。飞机的发动机、构型、机身材料、飞控、进气道、燃油系统、武器发射系统和起落架等方面的技术材料也需要取得突破。
还是得自己不断地进行试错，加上中国在一部分基础材料的水平上不如美国，这就造成材料方面我们需要耗费更多的时间。如此一来，国产隐形轰炸机的服役之路必定是坎坷和任重道远的。虎哥认为万事开头难，毕竟我们之前没有过相关经验，全世界目前只有美国有相关的技术，但是他们绝不可能帮助中国研发战略轰炸机，因此中国的战略轰炸机只能由我们自己搞，进度缓慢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不过经过这几年的研发，国产隐轰的进度也加快了许多。根据官方披露的消息和虎哥的分析，国产隐轰最迟的问世时间可能不会超过2023年，因此我们就拭目以待吧。国产隐轰迟早会进入解放军服役的。